如果没有一些理想跟热忱，是让办下很难办，借的资源不可。然后就要导入外面的资源，导入教育部啦，导入科技部啦，导入民间啊，导入一些计划。对，不然的话你经费不够，要重要就是创新嘛，而且要坚韧不拔的精神，就做就要做到底。那这个要，而且要团队，那只靠一两个老师是成不了器的，要一群。这一个地区，然后跟这一个社会跟这个国家要密切的相关，那百业要好，那当然学校也才会好，然后学校会好，国家才会更好，当然自己的家才有办法经营得很好。所以我认为国际化、创新化，还有关心学生，然后诱导学生使他们朝向比较正面的方向发展这个对社会国家对国际都有正面的帮助。这个理念就是动手做了，这 learning by doing， 然后另外就是要用头脑去思考，所以 the scholar is a book， 然后其实科技就是科学跟艺术，这样子。